1770给你 shopping 新感受，又到了1770的好康放送站，我是你的好康情报员子莹。最近这几年骑脚踏车的运动可是越来越流行哦，尤其很多上班族会利用自己下班的时间去户外运动。当然，夜间的照明也是非常重要哦。我们提供的这一款自行车多功能的 MP3 环保手电筒。它能够当我们的手电筒，也可以当照明灯，也可以当 MP3 随身听，而且还可以当警报器哦。即使你在晚上骑车有了它，不止安全有保障，而且还能够一边听音乐，让你一路都是不无聊的。这款多功能的 MP3 环保手电筒，当你的车前灯之外呢，它还是3段式的调整亮度，让你环保又省电，而且还能够持续照明2到3个小时以上哦。这款手电筒同时也是警报器，当你发生了危险时候，你的警报鸣笛声还可以高达85分贝这么高哦。也就是说，让你晚上一个人骑车也能多一层保障，而且只要接上耳机，还能马上变成随身听，一边骑车一边听音乐，让你一路不无聊。多功能的 MP3 环保手电筒，一机3用，照明、警报、听音乐，还有内建的4G 大容量，还有 USB 的充电，还有扩充卡的一个功能。爱骑自行车的朋友今年不论你在白天或是晚上，想要一边骑脚踏车一边听音乐，还要兼具照明的功能，它就是你最好的选择哦。1770 Shopping 新感受，我是你的好康情报员子莹，我们下次见喽。